怎么在同一个地方钓鱼，旁边的钓友没有口，我却能一竿上2条呢？每次出勤都能钓个几十条啊！我发现路亚翘嘴最高效的还得是这个虾皮春果啊！钓这种1-2斤内的小翘嘴都是手拿把掐的啊，连竿都是小问题，经常一竿上个2条啊！每个钩子都是我们工人精心绑制的虾皮红钩啊，都带有响珠，在小跳的时候会敲击钩身，发出噪音，吸引远处的鱼注意。钩尖锋利，鱼儿给口就跑不掉了。每副钩子都配备了旋转八字环，不怕长线绕饵。铅坠挂在最下方，重击猛地，抛得远不说，还能顺着水底斜坡滑，大大减少了挂底的概率，再也不用担心断线丢钩了。你看这效果，钓翘嘴一钓一个准啊！翘嘴边鱼都会咬这个，不管是野河、水库、路亚，有它在手啊，渔获直接翻倍啊！关键这个价格也很实惠啊！感兴趣的兄弟们可以直接冲啊！